怎么样才能够保持清醒，去看见自己的无知，以及总是为外界所引起的无明火呢？那就是学会静观自己的内心。每年都会到杭州的灵隐寺去上香祈福，也让自己在家庭还有事业之外有一个安静下来沉淀属于自己的时间。有句话说，抬头三尺有神明，不为人知，为己知。这句话对我的意思来说，就像你抬头，你会看见自己清净的心，即使没有人知道你做了善或是恶，但你的内心却会非常清楚。因此我希望我的孩子能够对生命有敬畏感，知道人的一生都要去修正我们的无知与无明。这也是这一次带恩利到灵隐寺走一走的原因。那怎么样才能够保持清醒，去看见自己的无知，以及总是为外界所引起的无明火呢？那就是学会静观自己的内心。你会发现，其实你没有什么可以被夺走的，你也没有真正失去什么。你对自己的爱本自具足，有爱的人无有恐惧。每次来庙里祈愿，总是有许多愿望，最后也只剩下孩子们平安健康。